给大家解释一下。对的，主持人刚才提到的扁桃体，扁桃体的肥大也是会影响孩子打呼噜的一个重要的环节，因为腺样体和扁桃体它当中呢，它是通过一些淋巴管是相连的，它本质上都属于淋巴组织，所以说呢，它腺样体肥大往往又会引起周边组织的一些炎症，比如说包括主持人刚才提到的扁桃体炎、扁桃体肥大，还会引起孩子反复的鼻窦炎，甚至呢还会引起孩子中耳炎，这也是腺样体肥大对孩子造成的一些负面影响。所以当出现了这些情况，它的第一个信号就是睡觉打呼噜，所以这就是一个亚健康状态的起始状态。当发现这种状态呢，我们就要及时就医。